你以为这是芒果啊？其实它是一只鸟，不过这鸟的叫声很像你朋友。猛地一听，如雷贯耳；仔细一听，还不如猛地一听。闭嘴！这个长得像芒果又像番茄炒鸡蛋的小玩意儿叫灰顶鸟，鸟不大，也就25厘米长。上帝给你颜值拉满的同时，往往会收走你几分才华。听听这砂纸打磨过的嗓音，听一遍死一遍，像不像五音不全的你？敢恨敢爱，就是不敢上麦。当然了，在这个什么都把颜值放在首位的年代，才华不值一提，颜值才是王道。朋友都说他是整个森林的林草，对此他则表示，林草倒不至于，就是晚上总被帅到失眠，早上又被帅醒。但事实是，他连女孩的爪子都没牵过。单身多年的他终于悟出一个道理，想要拥有妹纸就得有套房子，房子越大，妹纸就越小，质量也就越好。为了摆脱年头寡到年尾的生活，他决定涂嘴打造一套小别野。不得不说，要是没点艺术细菌都整不来这么抽象。当然了，毛坯房要装潢，热心邻居来帮忙。但是邻居常有，好邻居不常有。总有人见不得你好，打着帮忙的幌子，其实就是来捣乱。我们的主角一气之下气了一下。起初他们并不知道事态的严重性，竟越发嚣张。我们的主角又一气之下气了2下。为了不被你们笑话，他直接追着几个捣蛋鸟扬长而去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那就是要出意外了。隔壁老鸟早已躲在暗处观察许久，此刻他心生一计，将计就计，趁他忙拆他房。貌似不好拆，得用力。掐指一算，挺疼的，不过算出来我们的主角应该要回来了。主角回来一看，嘎哒嘎哒，我是谁？我在哪？辛苦打拼几十年，一朝回到解放前。嘎哒嘎哒，嘎哒嘎嘎哒。当丁达尔效应出现的时候，光就有了形状；当你不再计较对与错的时候，心就有了归处。与其埋怨自己，不如埋了别人。经过2个半小时的努力，我们的主角终于把他的小别野修复完整。接下来的事情，接下来就知道了。嗓音还是那么的撒淫，但好在这次他成功吸引一只未出阁的黄花大龟鸟。从这无处安放的瞳孔来看，我鸟又心动了。上一次出现这种感着还是上一次，可惜是个单相思。这一次他准备拿出压箱底的绝活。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，具体什么情况还得看情况。不过话说不回来，这小玩意儿还是挺抽象的，像极了你朋友发神经的时候。然而此刻的妹纸并不为其所动，但是别慌，他还有一颗20克没拉的蓝宝石，想必他也是饥不择食了。噜啦噜啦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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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勇敢胜正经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隔壁老鸟又来搞事情了。深情若是错付，终将沦为舔狗。